昨天我们一位师兄，他的妈妈就是肺癌嘛，医生说肺癌呀，检查了，结果呢，确实是有肺癌，那么去吃了那个药，我叫他到长庚去，吃了那个药，现在好很多了，一直好起来，不咳嗽，咳嗽很厉害的，他去吃了这么红榉木的根，榉木啊，红榉木的根，这煮一煮，煮开水来喝，把肺部这个肺癌这个会咳嗽了啦，就稳下来，吃了3天就会吃饭，3天就会吃饭，红榉木的根，煮水，煮热水当茶喝，来吃的，咳嗽就渐渐好起来了。我说，我今天够好嘞，都好这个很妙很多偏方，难怪神农他的慈悲，他的伟大，救了那么多的人，很多丹药可治人呢，可治人的病单药方可以治人的病